冬天是感冒、咳嗽高发的季节，气流、温度的改变容易刺激呼吸道。一到冬天，咳嗽的声音此起彼伏，有的人甚至一到冬天就会犯咳嗽，喝药也不怎么管用，咳嗽拖住总是好不了。医生说，你没吃这些咳嗽配辛，吃得好得快。咳嗽是一种防御性反射运动，可以阻止异物吸入，防止支气管分泌物的积聚，清除分泌物。引起咳嗽的原因很多，其中感冒、喉炎、支气管炎和肺炎是主要原因。当吸入烟雾或者灰尘或居室前噪时，也可引起咳嗽。咳嗽大多在夜间或凌晨加剧，严重者可引起呼吸困难。药物治疗咳嗽表现为刺激性前咳或一阵阵咳嗽的，宜选苯丙泮林或喷托维林，1日3次，具体服药需服从医生指导。这里只是推荐常用药物。咳嗽多痰、咽喉炎、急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所引起的咳嗽，可选用复方甘草合剂，可镇咳，还兼镇静、镇痛的作用，但不可大剂量，长期服用会导致血压升高、水肿等呼吸道疾病所引起的咳嗽。咳痰可口服复方可必清糖浆，以镇咳、祛痰。治疗原发疾病，有的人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应该先服用感冒药将感冒治愈，这样伴随症状，咳嗽自然会消失。止咳茶 A 樱花茶，金银花20克，绿茶5克，冰糖适量，沸水冲泡，温后服用，每天2次，连服3天。本方具有清热、解毒、杀菌、利尿的功效。B 萝卜茶，白萝卜100剂，绿茶5克，冰糖少许，将萝卜洗净切片，煮开1沏汤冲茶，并加少许冰糖，凉后服用，每日1到2次，连服3天，具有清热化痰、润气利水的作用。C 杏仁粥，杏仁20克，粳米100克，杏仁去皮煎，水盐滤之于粳米同煮，可酌情加入白糖，1日1餐，连服3日。本方有降气、平喘、止咳、健脾的功效。除中药外，还应注意休息，注意保暖，注意饮食。在饮食上宜选用富含维生素且清淡、易消化的食物，如橙子、柠檬、苹果、雪梨、川贝、萝卜、山药、白菜、胡萝卜等，能提高机体免疫力，增加抗病能力。冬天室内室外天气乾燥是引起咳嗽的主要原因，家中可放置几盆水，经常拖起地面，保持空气湿润。外出应该佩戴口罩，这样会减少灰尘及污染物质的吸入，吸回的空气还很湿润温暖。经常运动，快走或慢跑，可以做一些自己感兴趣的运动，比如舞蹈、健身操等，增强抵抗力后，咳嗽自然好得快。此外，还要多喝水，这样身体的新陈代谢会加快，有利于清除体内毒素。